有很多玩航模的人会问这3个问题，或者被问过这3个问题：一是电池 C 数太高会不会烧掉电条电机？2是电池 C 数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应该怎么选？3是电池 C 数低能暴力飞吗？会有什么后果？带着这3个问题，我给大家简单讲一下，并且实测对比一下高 C 和低 C 的区别。首先我们要知道 C 数是什么意思。对于我们玩穿越机来说，这里标的 C 数是放电倍率、放电能力。我们需要知道一个公式，以这个 6S 电池为例，我们先不考虑 C 数虚标这些因素，只讲理论。这个电池最大瞬时能放出的电流等于电池容量，也就是这个1380毫安时，乘以 C 数，也就是这个 160C， 最后除以1000，等于 220.8 安。再举一个例子，这个是 6S 的18650电池，典型的 DC 电池。这个电池最大瞬时能放出的电流等于电池容量，也就是这个2500毫安时，乘以 C 数，也就是这个 10C， 最后除以1000，等于25安。我们可以这样理解，容量是一个水桶，这个 C 数可以当成出水管， C 数越大代表水管越粗，瞬时能放出的水流也就是电流就会越大。注意，这里说的是瞬时能放出的最大电流，具体要放多大的电流是你的负载决定的。穿越机中主要的负载就是电机，所以第一个问题就迎刃而解了。电条电机烧不烧和电池 C 数没有什么关系，你的电机需要多少电流，电池就放多少电流，并不是说我这个电池我算了，最大放电电流 220.8 安，然后除以4，就是分给每个电条电机 55.2 安，我这个电条才50安，电机最大电流才40安，那这个电池这么高的放电电流已经超过电条电机的电流了，会把电条电机烧了，这个逻辑不太对，所以这个电流供求关系大家要搞清楚，不要搞反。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高 C 和低 C 到底怎么选。同样举个例子，比如我有一架飞机，电条是60安的，电机最大电流是50安。我们先理解一下这2个参数，4合1电条标的60安指的是每一路最大承受电流为60安，电机标的最大电流50安是指特定桨叶下100%满油门时候的电流。那么这架飞机我们选多少 C 的电池合适呢？我们可以这样简单理解去算，我们选的电池最好能轻松供得起这架飞机的4个电机，这样飞起来才爽。就像组装电脑，你的电源功率一定要供得起你的显卡、CPU 等设备，供不起的话，电脑就发挥不出最大性能，甚至引起电源的烧毁。但又没必要选过大的，又占地方又浪费，所以我们这样选，电池既能轻松供得起电机，又没必要过大和浪费。这个飞机刚才算了，一个电机满油门最大电流是50安，4个就是200安。如果你想让这架飞机动力很足，你想大油门飞得很暴力，那电池最大放电电流越接近200安，甚至超过200安，来带动这架飞机会越轻松。然后就用到咱最开始的公式了，最开始算出了这个电池最大放电电流是 220.8 安，所以这个电池飞这个飞机是很轻松的。那有必要选这么高 C 数的电池吗？这就看你的需求了。如果你是新人或者随便飞飞，选 100C 也够。但如果你想飞得非常暴力，那 C 数选高的，比如 120C、150C、160C。再说这个18650电池，用它飞这架飞机行不行呢？刚才算的这个18650电池最大放电电流是25安，远远小于电机的最大电流。如果你用这个电池飞这架飞机，会感觉到动力不足。更危险的是，如果你非常暴力的飞这个飞机，4个电机需要的电流远远大于25安，会导致这个18650电池电流过大过载，从而发热甚至自燃。不要问真的假的，已经有人这样玩18650电池然后搞自燃了，很危险。那么18650电池这么低的 C 数能飞穿越机吗？答案是也可以的，但是只能小油门老年飞，比如远航的玩法。还有一个重要的选择因素就是重量。一般来说，同款电池 C 数越高，重量越大。比如大黄狗这2个电池，容量都是相同的， S 数也相同。这个 160C 的是230克，这个 150C 的是220克。这就是为什么远航机建议选低 C 的电池，因为可以做的容量更大，重量更轻。所以高 C、低 C 需要根据你的机型和飞法来选择，按需选择。最后再做一个简单的小测试，刚说了 C 数太低会让飞机动力不足，除了从手感能感觉出来，还能看 OSD 信息里的电压。C 数越低，大油门时压降越大，电池显得越疲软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左边是 6S 1380毫安时的 160C 大黄狗电池，为了对比结果更明显，右边选的是 6S 2500毫安时 10C 的18650电池。
两个电池都是满电，总电压都是25伏左右，用同一架飞机进行测试，都推大油门，来看下压降对比，明显可以看出来 160C 大黄狗压降更小，输出更足。所以简单总结下就是C 数越高飞得可以越暴力，但是要注意一个保养的问题，动力锂电池是非常怕过放的，所以大家尽量避免过放，过放对电池的损害非常大。还有就是尽量不要长时间满电存储这种电池，满电时间长了以后，锂电池容易鼓包。然后再看下满电时大黄狗 6S 1380毫安时 160C 电池的内组，仅供大家参考。因为我这个不是专业的仪器，可能存在误差。好了，你喜欢这种暴力的电池吗？欢迎评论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